影片是客户回传泡沫枪使用上发泡不佳的现象。这是客户送修的 case 我把它打开看做发泡不佳，我把发泡拆下来看，结果发现说上面这3个是新的，下面这3个是客户送来拆下来的。结果我发现说它发泡网上面都有绿绿的东西所以这个 case 应该是这个发泡网造成的所以特别建议有用井水和地下水的客户即使自来水也是一样，建议在你的机器前端设一个前置过滤简单的前置过滤就可以节省很多麻烦也不会影响你泡沫枪的性能。